妈妈，姐，爷你奶奶不安逸来，下午炒那些火鸡，看得很真美嘛。就是啊，不要了。啊，我看到你那个红豆馅还在烧得很。没得事，我那个它那个好得快得很，一般过2天就好了的。我等下午给你吹点千层草啊，吹点蒲公英，见点水你喝。不晓得哦，真的不用，他自己个儿自然而然的过2天它就好了个，习惯了我已经。我一喊公路妹妹，我就吹来给你借一个点儿。不要弄那个到的太阳，我要太阳倒没关系啊。不要去给真的弄到的太阳。没得好这个，你看这玩意儿就。我都3节点。你要去播的吗？哦，我看那旁边有啥子要帮忙的不嘛？主要是我有点工作上面的事情想请教下3姐夫。那个，那你我要吹啥子？等晚上我帮你整。随便烧一点就好了，妈妈。整点豆花儿不？豆花不整了，是豆花你烧要2-3个小时，弄得麻烦死。啊，我说我也整猪脚就不要。哦哟，要得，这里猪脚要得，我也帮他起。那就整一点猪脚脚是吧？我给你整猪脚就不好。好，那我过去了，妈妈。还是这样。哎，好。秋儿，走，我们去测一下蒲公英，我们测来见几点，你2姊妹一个火点。那就扯啊！哦，那个在来公路里面到处是。老太阳晒得很。不是，一个做个统计，要整一桶来整起，我把这里搓了。那我就去捅捅哈。走吧。你那个脸上擦点防晒的，干脆把它晒得很多。哇，太阳晒得很。不是的。那去走走哈，哥噻。干不是蒲公英？蒲公英它的叶子跟这个有点相似，但我不是。这种你开开来，里面是那个姜，是不是有姜嘛？有。但是哈，蒲公英它开开来没得姜给。我老妈不认识蒲公英。这上面看有车前草没得？有车前草，找车前草嘛。那先找个地方去找。哎呀，找你和找也找不到。这没得。我说过你2姊妹啊，还是钱哥你赚得完心了，还是讲你身体还是照顾好。你看你个红豆整得好摇哦。我还好，腰妹那个喉咙摇得很是。那整烤了做不爆哦，娃儿来小哦。哎呀，你担心那么多干什么？不要担心，不要担心。这是我要用的，你是。妈妈，这没得，我回去那么多太阳晒得很，你看。慢慢的找嘛。慢慢的找，妹妹看到的吧？看你找点剑起噻，你2姊妹那个红豆叶摇得很了，我看到剑不要红豆叶摇。哎呦，没得关系的，回去隔2天就好了。你没得那么多太阳晒的，你看汗水残留。你看你都晒得汗水残留了。没得关系的。妹妹看到的哟，你说的。他跟他找起过去，没得蒲公英那么就去找，然后车前草。车前草啊，车前草都没得，你看没看到呀？车前草没看到的。说噻，那么的。弄大点的。弄到点儿的也是自由我个路哦。哎呀，得弄大点的，没得找高头的。找得够的，找了半天找到2棵车前草。是吧？这2根。没得。这个牛有好久我大的，哦，真的，这个牛这些我安逸。一个嫩娃的。这2个都像样子的了。这我大的。有枇杷叶，枇杷叶啊，你再来整点枇杷叶，那就可以。要得，摘点枇杷叶。费事，那我不整。我去整，你休息哈。我就在呀，平时眼睛都弄辛苦，我就在辛苦整我就整了，我整了。你看你整的，你整回到娘家就是幸福啊！要不然我打个下手嘛。我这儿整。小的时候常在你门神。
耍。最好的东西总悄悄地为我留下，扶我踏出第一步，教我学说话。我开心地笑一下，就点亮了您的年华。等我离开家乡，在外闯天涯。二娘，喂，你回来了？不放头啊！啊，我跟你要哈车前草，要好了，你要冷回来的。你弄到了太阳挑子出去扯车前草啊！啊，真来熬脚，你要给红木好热哦，给你大奖你。开头我跟你说了，外面弄到这了，你在外面去找啥子嘛？来这个，走就输了。崔姐，喊你大姐出来车，熬好了。姐，这就是妈给你们那个汤熬好了。好好啦。妈的孩子像块。哎呀，我跟你讲，今天出去扯这个东西，外面找了半天才找到了。没得哦，搞这些。我早点不冒得热哦。哎呀，这点下水长流，我说回来了不找了，他说要早点给我喝脱水，你看嘛。你要红木好热。习惯了，每回洗补完就弄点儿个，反正过2天嘛，自然而然的又好了。习惯好了，你这吃了好的不都长呀？这一次真的是特别的恼火，前几次的还稍微好滴点的时候，真的话都说不出哎，来。就是喝嘛，喝得进去了。现在感觉身体没情好，没弄紧得到的了。就是去个上头玩，还是少干点。今天晚上熬夜，工作压力给抓时间又开播，你要接到了不嘛？要不你跟大家，你两姊妹还是要去检查哈，画个红肉长好息肉。黑的是的。没事，只要你主要是要去检查，没得事都好。就怕你老妈都说了，我抽时间啊，是给你全身去检查一下。你这2年啊，整个人的状态啊，我看都差了很多。就是，对吧？看到检测的状态根本是好的。你两姊妹得去。应该没事的，就是播的时候太高兴了。这钱给你赚的完噻。你不要担心我们2姊妹出去打拼。平时姐姐她也帮我。又有老来又有小，还不常见的这些工具上些人是灰尘又大，你是少去干哈。没事的，妈妈，我已经习惯了。习惯不习惯，跟灰尘混到红了就不好，真的。对，我现在都戴口罩。你不要光顾到我们小的，你们老的，我跟你讲，身体健健康康的，我们小的比啥子都还开心。我健康，我一天到黑早晨起来我也不做饭，起来就泡泡脱奶粉儿也我赢。吃了我就出去玩，哈儿来买点菜买点又煮中午饭，我有啥子不要？就是要不要教，不要去想那么多，想那么多教我跟你说，想心态要好，你心态好了，心情好了，身体就好，是不是嘛？老妈，你这次啊，跟爸啊，等产检夫这里摆年过了，到我们杭州去玩一下。但是等到这过了，我抽空时间过去看看嘛。你是惦记到姐新房子没结？是这样的，生活过给说哈儿。到时候抽空时间过去再耍2天，耍个。那你外孙些想你得很了，是不是嘛？过去那个刚好，你看嘛，你支持弄得多，当然得过去哭2天噻，是不是？姐姐房子安逸哦，我跟你说，啊，2间套屋，我跟你说，2间套屋通透得很。